看天下新闻有机会赢香港来回机票两张，留意周一到周五晚上7点播出的天下新闻以及每小时整点新闻，注意广告时段中将出现4个不同颜色并分别有天下新闻4个字的二维码，扫描并按照指示完成抽奖步骤，在9月13号前收集到4个颜色的观众有机会赢得香港来回机票两张。我们将于9月15号播出的座谈天下节目中现场开奖，详情请登录 www.skylinesf.com。